这即马新型的这叫做223的，旧的222的吼是斗这种莫达啦 ，MK 做的，但是即马这已经过时啊，无要斗这种的啊，这种无要斗啊，因为这较袂歹。 无钱赚，这223就爱斗这，伊这电脑甲莫打拢伫内底。这只车是安怎呢？因为这只车头前拍落来，啊是爱拍落来呢？因为这压力无够，所以安尼今日我无饭通去食，安尼就听有啦吼。这真麻烦，即马师傅咧听，哦，咱甲看者，这纯正厂的，一定要用正厂的吼，正厂的。哦，等大家甲看者，新版的门用手摸的，我即马修理好，啊这个特殊换好，唔是安尼第等，第二个授权，啊个爱编码，我修理好，这个甲大家分享，好好。 真无简单，甲修理好，就是这个莫达有成一只相机无镜头、荧幕，来，咱即摆甲用好啊，拢起来啊，正常关度啊，来，拢正常关度啊，足麻烦的啦，甲你透露一点消息，这换后顶嘛爱变，换这嘛爱变，解决问题啊，好 ，OK， 好，三啦啦。